走在高雄市街道当中，你可有注意到地上的水沟盖有几款吗？有格子状的、条纹状、长条状，这些都是属于传统的设计。传统的水沟盖最大的问题就是无法阻隔蚊虫滋生，对于防治登革热只能治标不治本。水沟里面会积水，积水完之后会产生结节，会产生蚊虫，它就往这个洞往上面飞，飞了之后就叮到人民。如果遇到那个登革热那个蚊子，它就会传染。针对这个问题，德生里里长吴三雄也发明了环保水沟盖，不只兼顾排水，又可以防止病媒蚊滋生。实际效果如何，相信李明最有感。因为自从他发明这样的水沟盖以后，其实它兼具的美观，然后实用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几乎以前常看到的积水啊、清淤积，这其实都不用了。他把这个所有的优点都集在这里。下大雨水一冲的话，它就往这边打开了。它这个是活动式的，活动就打开了。像这种这么脏的东西，往往旧的都会跑到水沟里面。跑到水沟里面，久而久之就要清理嘛，所以清洁队常常在清理水沟，就这样。那我这个水沟盖是新的，它不会跑上去。你要脏的会卡在这边，你拿起来清一清就好了。啊，所以它的好处，等于是说连环保局都不用清水沟了。如果你也担心住家附近的水沟盖问题，下次经过德生里，也不妨向里长吴三雄请教一番。记者张世明、潘宜馨高雄报道。